大家好，欢迎来到末路奇观。今天介绍日本的经典恐怖片《午夜凶铃》第一部《死亡录像带》。一天，智子邀请闺蜜雅美来家中做客，由于聊得太过尽兴，竟聊到了传说中的7天死亡录像带。智子表示，之前自己与3个好友出去游玩，就在几人看那个录像带时，突然电话响起，可是拿起电话却没有声音，和传说中的一样。今天正好是第7天，智子很是后怕。就在雅美去卫生间的时候，在厨房倒水的智子却被身后的不明物体给吓死了。由于诅咒录像带的大肆扩散，引起了记者浅川的职业本能，于是找到了听闻此事的部分高中生，大家对此众说纷纭。只要观看了那盘录像带，不光有莫名电话响起，还会被恐怖女人诅咒，7天后毫无征兆的突然死去。一对情侣就是看过录像带后无故死于车内的。浅川回去后马上查找资料，果然查到了年轻男女死于车内的新闻，随后便让助理冈崎查一下情侣所在的学校。而死去的智子正好是浅川的外甥女，他打算带着儿子杨一一起去参加智子的葬礼。来到姐姐家，经过简单的寒暄问候之后，两人就准备回家。这时助理打来电话，表示死去的情侣和智子是同一个学校的。刚出来，浅川就见到了智子的几个同学，便上前打探消息。原来智子和2个情侣是同时死去的，因为他们同时看过那盘诅咒录像带。刚看完，电话铃声就响了。智子死后，雅美也疯了，被送进了精神病院。第二天，浅川来到警局，了解到2个情侣死于密闭的车内，死前曾受到过度惊吓，心脏突然停止跳动而死。从警局出来，浅川则来到智子的房间查找线索。一个照相馆的收据刀引起了他的注意，接着就来到照相馆取走了照片。但是在合影照中，4人的表情却发生了不同程度的扭曲变形。根据照片上提供的信息，浅川开车来到伊豆，找到4人借宿的旅店，询问店员4人的情况。突然，浅川从满满的架子上看到一个没有封面的录像带，店员表示对这个录像带并没有印象，应该是客人丢下的。随后浅川就拿着这盘录像带来到房间看了起来，只是一些断断续续的场景，梳头的诡异女人，火山爆发的乱码文字，头被遮盖的怪人，有针刺的眼睛，深山老林里的一口井。看完后，浅川一头雾水，刚关闭电视，就从屏幕里看到身后有个白衣女子，扭头看去却什么都没有。就在这时，房间的电话突然响起，拿起电话却只能听到阵阵杂音。挂断电话后，此时正是7点08分，难道自己也中了这7天诅咒的毒吗？然后就拿着录像带匆忙离开了这里。浅川回到家，第一时间联系了前夫高山，并把自己的见闻告诉他。高山却不以为然，认为浅川就是多疑。为了增加说服力，他直接拿出照相机让前夫给自己拍张照片，而自己的照片竟然和那4个人一样模糊扭曲。此时高山才完全信服，并看完了那盘录像带，而这次电话却没有响。随后高山便让浅川帮自己重录一个，打算细细研究。第二天，浅川来到高山家，把复制的录像带拿出来，开始一帧一帧的观看解析。浅川突然发现女人梳头的角度很奇怪，因为从这个角度应该能看到摄像师。就在2人研究时，高山的助手高村来找他，出版社着急要高山的论文。随后2个人又来到工作室继续查看，发现录像的眼睛里有个针字，而头被白布遮盖的人手指着远方，好像在说指纹声响，亡魂再现。这句话正是三元山的一句方言。于是2人来到图书馆查阅三元山的相关资料。很久以前，那里曾发生过火山爆发，而拆墓地的女人可以预测火山爆发。高山还打听到，预测到火山爆发的人正是录像带里的梳头女人，名字叫山村自金子，40年前跳下三元山死了。2人便决定一起去拆墓地调查。晚上睡觉时，浅川突然听到儿子叫妈妈，坐起来只见一个人影蜷缩在那里，眼前突然闪现那个头被遮盖的男人，再看去又什么都没有。这时耳边传来电视的声音，原来是杨一在看那盘录像带。浅川急忙关掉电视，追问儿子录像带是从哪里来的，原来是智子让儿子看的。第二天2人就乘车来到了柴木地。山村家以前是当地的大户余家，智金子的表兄仍然健在，一家人靠旅馆为生，而此行的目的地就是那里。而智金子之所以自杀，是因为他预测火山爆发而名声大噪，他本身还有透视千里眼的特异功能。后来一位好事的一雄博士带着智金子来到东京做实验来证明特异功能的存在，后来一雄被革职就不知去向了。而智金子还有一个女儿叫贞子。2人到达旅店后，
高山突然打开了身后的房门，而里面的镜子正是录像带里的同款。这时织金子的表哥也是旅店老板正盯着两人，浅川急忙跑上去质问织金子是否有一个女儿，老板却矢口否认。晚上老板娘拿来一张织金子和一雄博士的合影，并表示这是和织金子唯一相关的资料了。次日高山找到老板打听织金子的事，老板表示他很古怪，每天都望着大海发呆，渔民们都不喜欢他，对他们来说大海并不吉利，因为每年都会有同胞被通吃。高山接着说道，只闻声响，亡魂再现，就是只顾戏水，鬼怪就会出现的意思吧。织金子能看透别人的内心，通晓对方最不想被人知道的事。说着老板就要离开，却被高山一把拽住说道，我也有一点这样的通灵能力，当时是你到处宣扬他的特异功能，把一雄博士叫来的吧？你认为织金子可以替你赚钱？高山依旧继续追问相关织金子女儿的事，老板却不慎摔倒，高山赶紧前去搀扶，眼前却感应到这样的画面，当时老板和他们是在一起的，眼看着织金子做实验，此时跑过来的浅川也好像置身于当时的实验现场。织金子的特异功能猜对了所有题目，可下面一个记者却指责这是低级魔术，说完就瞬间死去。浅川也震惊地看着这一切，此时所有记者大喊他是妖怪，一雄博士则带着织金子准备离开。织金子突然停下，原来是贞子靠意念杀死了那个记者。这时贞子跑出来，来到浅川面前，一把抓住他，浅川瞬间就倒在地上，手腕上出现了几道淤痕。回到旅馆后，浅川就给同事打去电话，表示织金子自杀后，博士把贞子带走了，就算博士现在死了，但是贞子才40岁，让同事查一下贞子的资料。高山则表示也许贞子已经死了，他靠意志力都可以杀人，比他母亲的功力高出很多，这样推测那个诅咒录像带可能并不是这个世界上的东西，而是贞子的怨愤，我们都被诅咒了。由于出现台风，没有返航船只，高山则外出寻找返航船只，同事正好打来电话，表示根本查不到贞子的信息。想到儿子的时间也是越来越短，浅川很是伤心，看了看电话，突然想起自己看录像时只有那个旅馆的电话响了，而家里的电话却没有响，猜测贞子应该就在那个旅馆，便来到码头寻找高山，因为台风没有人愿意冒险。这时老板挺身而出，可以开船带他们离开这里。在船上两人继续讨论着贞子，贞子可能已死在那个旅馆，她也不是一雄博士的女儿，一雄博士是有妇之夫，因为跟织金子的关系造成了丑闻，所以被大学革职，而现在只要能找到贞子的尸体，才能破解诅咒，解救儿子杨一。浅川现在只剩下1天的时间了。紧接着两人就来到了伊豆的那家旅店，果然在这里发现了一口井。浅川摸了摸井盖，又有了感应，当时贞子就站在井边往下看时，却被一雄博士打晕，扔到了井里。那么这个井盖应该是一雄博士盖上的，以防贞子出来。最后两人用力推开了井盖，高山顺着绳子向井底爬去，只见四周血淋淋的指甲盖，两人轮换着向上提水。当浅川来到井底后，四处摸索贞子的尸骨，突然抓到了一把头发，接着就感觉一只手抓住了他，只见贞子的尸骨慢慢浮出水面，浅川缓缓地将尸骨搂在怀里。此时正好是7点10分，浅川的7天死亡诅咒破解，所有警察赶到，把尸体打捞出来。浅川不解地问高山，博士为什么要杀死贞子呢？高山答道，也许贞子不是博士的女儿，贞子的爸爸也许并不是人类。此时浅川手腕上的淤青也消失了。第二天高山在家中写论文的时候，电视突然打开，还自动播放着那个录像带，贞子正从井里向上爬，慢慢地向前走。高山既诧异又惊慌，忽然家里的电话响起，拿起电话后就看到贞子从电视里爬了出来。高山连连后退，这时贞子也慢慢地站起来向他走来，就在跌倒的瞬间，却看到了贞子恐怖的眼神，高山也被吓死了。得知高山惨死家中，浅川第一时间来到高山家，取走了翻录的录像带。回到家，浅川看了看杨一的照片，既然自己没死，肯定自己破解了贞子诅咒，那自己做了什么而高山没有做呢？突然电视上出现一个被白布遮盖的男人，用手指着他的包，急忙从包里拿出录像带和复制的那个做对比。他瞬间明白破解诅咒的秘诀是自己翻录以后给高山看了，为了救儿子杨一，他决定翻录录像带让父亲看，只要想保命就必须无止境地传下去。浅川期待满满地朝父亲家驶去。电影结束，7天死亡录像带的诅咒看似已经被浅川破解，那么他的儿子杨一真的能躲过一劫吗？下期的午夜凶铃2我们不见不散哦。